好的，谢谢运竹。另外再来关注台中市区，周三晚间有一辆救护车载着一名病患送医，结果途中和一辆轿车相撞，轿车上的两人受到轻伤，而初步调查疑似是轿车没有礼让救护车，救护车开启警示灯并且鸣笛，红灯一路直行，突然一台银色轿车从另一个路口绿灯直行，两台车反应不及相撞了，强大的撞击力道，两辆车的车头都毁损。这起事故发生在周三晚间，台中市北屯路一处路口，初步了解，轿车驾驶疑似没有听到救护车鸣笛，撞了上去，还好救护车上四人没有受伤，而轿车上的两人受到轻伤。Hello， 我是冯维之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